谢谢主。好，那第二重点这边就讲到说啊，不可吃血。好，这个圣经上对于这个食物这件事情啊，它有一个点是特别提出来交通的。我想先问一下哦，这个在座的弟兄姊妹，你没有听过说基督徒不能吃血的，可不可以举一下手？好，几位弟兄姊妹啊？我在刚得救的时候啊，有一天就是去那个自助餐啊，然后呢，那天的汤就是猪血汤，然后呢，其实我那时候已经知道说，哎，基督徒是不吃血啊，但是我想说，那我不吃猪血，我喝汤总可以嘛，然后我就盛了一碗汤放着，然后我就祷告完，这个抬起头来准备要开动的时候呢，哎，就有一个人从后面拍我的肩膀，其实我不认识他，他就说：“哎，刚看你吃饭的时候祷告，你是基督徒对不对？”我说：“对啊，我是基督徒。基督徒是不可以吃血的、哦。”然后马上就有天使来跟我讲，所以我就把那碗汤就哎摆到旁边去了，就吃饭哦。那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说啊，这个。神在食物这件事情上，他特别提出来讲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关于吃血这件事情。那吃血呢，跟刚刚讲的这个境界吃荤啊，其实它是两个是相关联的。那为什么说不能吃血呢？这个圣经上告诉我们说啊，因为活物的生命是在这个血的里面。所以呢，吃血它的意义就是说啊，哎，你我们这个人的生命跟那一个生命呢？就相调和了。我们知道说，这个神为什么、啊、审判了这个挪亚那一个世代的人？因为那一个世代的人呢，这个堕落的天使啊，他跟人就有一个不合适的一个结合，所以就产生出一个很大的混合。那一个混合呢，就产生了淫乱等等的这些罪的事情。所以那一个结果啊，就叫神觉得心里忧伤。所以神就用洪水呢审判了那一个世界了，所以这个神造这个万物呢是怎么样？各从其类。那我们今天从这个生物学的角度来看啊，这个两种生命的混合，它是不能产生出后代的。比如说像这个骡子，它是跟马跟驴的一个结合所产生出来的后代嘛。但是骡是没有生育的能力的，那这个是神他在造万物的时候就立定了一个法则，所以今天我们也是一样，就是人的生命不应该跟别的生命有一种的交通跟混合。那感谢主，那你会说，那我们人的生命跟神的生命怎么样呢？没有人能够解释这个。大家还记得这个创世纪一章二十六节吗？神是怎么造的？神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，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。所以正当的来讲，你一定要告诉我们，其实我们人并不是从人类，就是照着圣经的话语给我们看见说，人应当是从什么？从神类。因为我们人是照着神的形象和样式造的。所以我们今天我们这一个人是一个器皿，我们最正当应该盛装的是什么？就是神的生命。那我们神给我们一个这个最大的一个权利啊，就是我们能够成为神的儿女。所以今天呢我们有神的生命，这个是我们命定就应该得着这个生命的。但是今天神给我们一个自由的意志，你可以拣选你要不要得着这个生命。所以我常常讲那个光荣弟兄所提的，他说我们每一个人没有办法决定我们的出生啊，但是你可以决定什么？你的重生。重生这件事情神是交给我们来做决定的，就像亚当被造的时候，神不是强迫他来接受这个生命树的生命，他乃是给人一个自由的意志，可以来做一个选择。
所以很多人常常问一个问题嘛，神为什么不干脆消灭撒旦算了，然后叫我们在地上受很多的苦。弟兄姊妹， 你如果把这个想法，你把它这个，我把它做一个解释，就是说今天如果说一切都照着你的思想所想的，比如说今天有一个人他犯了罪了，就觉得说他就消失掉就好了，不就没有罪了吗？那你想想看，这个世界上会剩下几个人？到最后就剩下你一个人，只有你是圣人，因为你觉得没有一个人是好的，是不是这样啊？弟兄姊妹，今天我们在家里，在公司里，不管在许许多多的地方，我们都免不了跟人有一些的争执啊。那如果照着这个人一个想法说，这个人跟我合不来，你最好就是消失的话，那今天到最后人就怎么样，只剩下我们自己一个人啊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今天神为什么允许撒旦存在？其实神给人一个最宝贵的一个东西呢，就是自由的意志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交通这篇信息啊，关于衣服和食物。我们能不能在地上为神做这样的一个见证呢？神也是把这个决定，交在你的手上，没有任何人能够勉强你做这件事情，但是呢，我们可以做出一个选择啦。感谢主。好，那我就接着回到刚刚这个信息讲的不可吃血这个点，那关于这个不可吃血呢，这里告诉我们说，三个时代他都禁止吃血。圣经呢，从旧约一直到新约，在这件事情上呢，这个所给我们看见都是一样的。在这个利未记那个时候讲到说，不可吃动物的血。那到了新约呢，当使徒们他们在那里带领的时候，他们也告诉这个神的儿女说，应当禁戒祭偶像之物和奸淫，也应当不吃血。所以在三个时代呢，列祖时代、律法时代跟恩典时代，这三个时代里，他都禁止吃血。那这个呢，原因就我刚刚所交通的，血是代表这个活物的生命，神不盼望人呢有一种的混杂，是跟这个神以外的生命呢有一种的交通跟调和。所以第二点就讲到一件事情，当主呢他出来禁止的时候呢，他在那里传扬这个神国度福音的时候啊，很特别的，他告诉人说啊，我的肉是可吃的，我的血是可喝的，我是从天上降下来的活粮，是给人吃的。当时候呢，就有很多人听了这句话之后，他们非常的惊讶，主耶稣怎么会讲出，我们今天来形容，怎么会讲出这么野蛮的话来？这个主就说，我的肉是可吃的，我的血是可喝的，如果呢不吃我的这个肉，不喝这个血的人，他就没有办法得着这个生命。为什么主这样子讲呢？这个主在当时候他就一直反复的提到这一件事情，他说吃我的人就要因我活着。那这个原因什么呢？请大家翻到最后这个第四页这边，其实主他在这里告诉我们的就是说今天像我们早上擘饼聚会的时候，我们在这里摆着这个饼和杯，那这个饼就是预表了主他的身体，那这个杯呢，这个里面的这个葡萄汁呢，它就是预表主的血。那我们知道说，当一个人他的身体跟血分开的时候，就见证了一件事情，就是这个人死了。所以我们在这里乃是见证主他所完成的这个救赎。那今天主告诉我们说，我的肉是可吃的，我的血是可喝的，他乃是告诉我们说，他要来为我们完成救赎这一件事情。所以呢，这里乃是告诉我们说，这个血他所代表的是他所要给我们的这个救赎，他所要给我们的这个救恩。